家好，欢迎收看有趣有票手车问答节目啊，我主你三只，没错，ask 停更了快1个月，他又回来了。这1个月时间呢，也是经历了很多的事情啊，搬家呀，居家呀，很多的事情。然后现在我们终于搬到了我的一线拉景房里面，可以好好的给大家拍节目了。废话不多说，现在大家看一看我拉景房的景观，绝对是货真价实啊！门外是一个铁丝网，然后垃圾车、垃圾中转站。哇塞，绝对！在这儿不说点垃圾话，对不起这个房子。OK 啊，第一件事情，我们先说5月份二手车这个行业，或者说这一年2022年最大的一件事情，就是财经快讯发的一个消息啊，全面取消二手车限迁政策，在全国范围取消对符合国5排放标准的小型非营运二手车的迁入限制，完善二手车市场主体登记、备案和车辆交易登记的管理规定。什么意思？先给大家科普一下什么是国5啊，就是现在咱们国家机动车排放标准，小型车啊，13年往后到2019年7月1号这一段时间的车型，差不多都是国5排放的。那这个事全面放开以后有没有利好？当然是利好。我觉得对于买家来说，比如说我想买一台宝马的3系啊，或者买一个宝马的5系，那本地你限制了国6。我国5车型是迁不进来，我只能在本地买，对吧？我进入商店以后，这个商店里面只有3个商家，我要么去买新车，要么就在你们这3个商家里面去选，价格我也聊不动。但是一旦全打开了以后呢，我就可以从一个商家里面变成了15个甚至20几个商家里面去选择。那价格呀、车况呀，包括大家的服务质量，这样的话就有一个 PK 了。对于消费者来说是一个重大利好的事情，那对于卖家来说其实也是一个好事。那以前收车那就只能在本地收，外地的车你收不进来，你收进来你只能挂着外地车牌的车去卖，很少会有人在本地城市会想去开一个外地车牌的车，你说对不对？所以说啊，这个事儿对于卖家和买家来说都是一个双方面利好，我们都特别期待这一天的真正到来。那大面上面都是利好的，那有一部分人可能会损失甚至会亏钱，那他们就是在一线城市里面有大量的资金放在豪华品牌、超豪华的超跑上面，就是这种国5车型手里面比较多的这些车商，北京啊、上海啊、深圳啊这种城市啊，这种国5的豪华车、跑车溢价其实是真的挺高的。就比如说像488 Pista 呀，就北京呢要卖到600多的价格，可能外地你在成都看那个车，可能500稍微出点头就能买到。保时捷的 GT3，很多车型就是太多了，国5的尼桑的 GTR，同样的车况。同样的配置，同样的里程数，同样的年限，就因为两个车牌不一样，价格能差出是20万，这是一个本身100多万的车，所以国5也会影响到这一批人。但据我所知，这一次应该是京津冀、珠三角、长三角和北上广深这几个城市不在这次国5打开的一个范围内。在这里也跟大家提个醒啊，就是国5一旦全面打开了以后，你的选择会变得更多，二手车市场的价格呢也会有一些浮动，可能会往下走。所以你想要买的是13到19年这个年限的车型的朋友，你们可能稍微等一等，可能价格会有惊喜。再来回答一下大家的问题啊 ！B 站的网友叫 Old Bob，21岁刚毕业要买人生中第一台车，老妈给了5万，老爸把指标给我了，又给了我10万块钱，姥姥私下偷偷给了6万5，合计21万5。目前看中了一台北京牌的 G37敞篷，11年的车，9万公里实表，全程 4S 店保养记录，报价21万，5000块钱拿来整备。从没驾照就开始看你的节目了，请务必给一些建议。OK，Old Bob， 感谢这么多年支持啊！但是我先告诉你结论，我真不推荐你买。虽然说 G37是一台非常非常好的车，VQ37的发动机，7AT 的神经病变速箱，就20万这个价位里面，你体验到一个不容易坏后驱的大 V6车型，又是一个敞篷版本，它很帅，一切听上去都那么的完美。但是你别忘了 G37的成本是很高的。在昨天我加油的时候，95京95的汽油已经9块6了。如果你这个油箱没有油，加满一箱油8、900怎么着得有80升油箱，一升就9块5。所以说啊，就这个车呢，你只要用起来1个月，你如果跑1000公里这样一个基础之上，你油钱就得抛2000多块钱，再加上大排量车船税。英菲尼迪很高的保险，你开英菲尼迪必须得买保险，不然稍微小刮小蹭2、3万就没有了。还有你的停车费，这个车你到你手里面，你就别算你5000块钱整备，就是买回去你正常日常代步，不跑山不改装，
一个月至少3500块钱的综合成本，一年就是多少钱？一年有将近快小4万。21岁大学毕业，你不知道现在有没有找到工作？如果你找到一份工作呢，现在6、7千块钱的工资，等于拿出你工资的一半来养这一台车，你觉得你会玩得很从容吗？好像不太会。我觉得玩车最大一个特点就是很从容，但是当我没有这样的一个实力的时候，我去硬梗着家里面，硬梗着我姥姥的养老金去玩这个车，你自己会觉得玩的特别难受。再回到车价，这一台11年的 G37酷配车况，除非真的是大极品啊，我觉得21万的车价真的还是有点偏高。如果给我开价，当然我是车商，车主看到可能会骂我给这车开价呢，也就开到一个17万多的一个价格，因为现在普通版本的 G3711年的价格，也就是收购价格就10万稍微冒点头，是敞篷版啊，是很帅，但价格我觉得超过20就真的是情怀啊，情怀党才会购入的。所以综上所述啊，我建议你呢，手里面虽然有了20万的价格，那6万5真的你不要拿，就是还给你姥姥，然后你剩下的这就15万。可以买一个10年或者11年的 2.0T 上库，或者买更新一点的13年的 1.4T 上库。上库10年现在很便宜，差不多6万多块钱就可以买一个全车无大事故啊，带4S店保养记录这么一个车。想要省点油，买 1.4T 上库，这个车就是这么多年了，造型没大变，开到街上依旧非常非常帅。自己小改小改，换一套避震脚牙，刷一套1阶2阶，前驱车型也可以玩得非常非常的开心。我觉得就是大学生毕业呢，玩车不要追求一步到位，啊，或者一刚上来不要追求大马力后驱的车，还是有一定风险，并且这种消费我个人不是特别赞成，希望能帮助到你。微信公众号里面的网友叫武昌装修 AAA 阿良。阿鼠看你的节目一点一点接触二手车，现在已经换了3台了。这段时间呢，在研究法拍车。某网站看到了一台20款的宝马540风尚，起拍价格39万，而且参与竞拍的人非常少，感觉40多万如果能把这台车拍起来很合适。你怎么看，阿鼠？有没有在法拍车这一块有过捡漏的经历 ？OK， 这是武昌的朋友啊，回答一个问题，先告诉你结论啊，就这玩意儿呢。没个3、5年的功底，尽量不要碰。跟我在一块车商朋友，我们在一块聊天啊，我就老问他说：“哎，你觉得给这个第一次买二手车的人啊，有什么建议？”他说：“就一条建议，就不要想着去捡漏，大概率就不会挨坑。”给你讲一个我身边朋友亲身经历啊，他在网上呢也是觉得哎自己玩二手车玩的还可以了，在网上看了一台劳斯莱斯古斯特的长轴版本，啊，配色也很好，里程数也很短。然后呢，之前这个什么大概什么一个案子，就说这个老板没怎么开过这个车，一手车，然后他看了个价格，觉得哎可以，长轴的配置也还不错，哎觉得能赚钱，哎那 OK 就参与拍卖了，就以一个比市场价格长轴市场价格稍微低那么3、5万的价格拍起来，拍完以后呢去取车就要发现，哎一验车发现这车它不是长轴的，它是短轴版本的。如果了解古斯特的朋友就知道。古斯特的长轴版本比短轴版本要多卖个10几万，所以这一下版本看错了以后，这10几万就打水漂了。它存在什么样的后期费用、违章的费用、扣分的费用需要你自己处理，然后呢停车场的费用，然后在路边的那种停车计费又是好几千，就综合乱七八糟花起来花了好几万，还专门找一个黄牛去帮他跑手续。补绿本、补登记证，所有东西都跑完，就发现自己已经精疲力尽。再把这车一挂出来一看，法拍车这个价格真的跟他去二手车商展厅里面去收一台已经准备好的车，价格是差不了太多的。所以法拍里面它能捡到漏，但是针对于就是你专门干这个行业，你对这东西非常非常了解，对这个车的背景非常了解，并且做过足够背调的人，那这种车型，专业的猎手。会把它拿走。我看了一下，你这个540 39万起拍，40多万拿回去肯定非常合适的。因为现在20年的540风尚在北京这个地区，起码得卖到50万往上。你买到以后，就相当于能赚起码3、4万块钱吧。所以你想想，网上那么多的车商，那么多想赚钱的人，这个东西是公开的，为什么他们没有竞拍？那背后一定有一些原因。还是送你那句话，就是二手车也好，别的也好，就是你别光想着捡漏。一笔捞个大的，你就不太容易掉坑里。
啊，希望能帮助到。微信网友啊叫康师傅，他说最近开老板的 Q7啊，每次一上车打空调都有一股腥味儿。3月份呢做了一次，好了2周。5月份呢又做了一次，今天又有了。老板一上车都跟我有点不高兴，说我把他车给开臭了。请问这种情况怎么解决？夏天了以后，大家都可能会发现一种情况，就是这个车可能一段时间没动啊，包括上海的朋友这段时间可能开车会发现自己车的出风口，我不知道你说这种腥味是不是土腥味。所以如果你的空调出现土腥味，无非就是这4个地方，大家记住啊：空调的进风口机盖下面，第2个是空调的滤清器，第3个是鼓风机，第4个是蒸发箱。就整个管路里面它不会留下什么东西，就是这个部分。现在为什么有很多人去清洗了空调以后，发现过2天味道又出现？因为洗的不彻底。这个洗空调啊，你们记住，一定要你看着它。让他把汽车的蒸发箱给洗干净。现在很多人那种洗蒸发箱就那种表面刺激，因为蒸发箱它是一个这种回形的，它里面是有管道，你必须要把里面冲干净了，才不会有异味。现在其实很多的修理工啊，包括保养师傅不太负责，他就给你把这东西打完了、用完、消耗完，他领30块钱工时费他就走了。蒸发箱是最容易出现土腥味，因为时间长潮了又有土，那地方不清洗干净，过一段时间味道又出现了。然后给大家一个小技巧，就是当你刚清洗完以后，就你们下一次开空调，比如说你现在开到17度了，你快到地点的时候呢，我下车的时候会把我车里面调成暖风，最高暖风，让它吹一下，让我的管路里面保持一个比较干燥的状态，就吹个2-3分钟就可以了。就是把你的空调开到最大风，压缩机关了以后吹2-3分钟，就可以让你的空调整个夏天再没有任何异味了。希望能帮助到你。这段时间停更的时候，很多兄弟在后台里面在催更啊，非常感谢大家对于 Ask 这档节目的支持啊！我觉得这档节目真的虽然在制作方面可能没有那么精美，但是它的很多问题真的是能帮助到大家，并且做一些科普，做一些导购的建议，所以我还是一直会坚持把 Ask 这档节目做下去了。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评论、转发我的节目，让我有更大的动力来做这件事情。那未来呢，我也会把 Ask 里面，因为我们之前不是做了很多的电商的很多的衣服啊，所有这些东西嘛，然后我也会去搞一个更加科学、更加公平、更加有趣的一个抽奖方式。之前老悠吼吼啊，或者从评论区里面随机去选啊，老让人觉得好像不太公平。有没有这种系统的方式可以每周就抽奖，把我们的奖品送出去？我们从下周开始，我们的 Ask 呢就恢复了我们的抽奖。好吧，在这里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拜拜。